打呼噜，打呼噜，你打呼噜吗？我的爸爸妈妈都打呼噜，而且很大声，很大声。打呼噜的一个主要原因是肥胖，肥胖。我妈妈的确有一点胖，所以她睡觉的时候会打呼噜。有些人虽然不胖，但也会打呼噜，比如我爸，因为习惯用嘴呼吸，也会导致打呼噜。用嘴呼吸，那如何改善打呼噜呢？如果你在网上搜改善打呼噜的产品，你会看到这些产品的主要功能就是防止你用嘴呼吸。打呼噜不仅影响身体健康，还会影响舍友关系、夫妻关系。因为对于身边的人来说，呼噜声让他们无法入睡，非常折磨人，非常折磨人。你会打呼噜吗？或者你有被他人的呼噜声吵到无法入睡的经历吗？请分享你的故事。